大家对于火化的这个死亡火化这个课题，讨论了很久哈。其实对于任何一位往生的这个死者来讲，其实都是对亲人来说都是一个非常难过的一件事啊哈。那从2年多前我们COVID-19 开始制定了这个指引之后。其实地方的殡葬主管机关也好，业者也好，家属也好，我们都希望他们可以让家属可以得到安慰哈，他们也配合公共卫生来做进行处理。那按照指引，其实定得很清楚哈，他必须这个在医院确定为确诊者之后，他必须要在2层的尸袋。那在封2层的过程里面，其实也有一些清消的程序。完成之后呢，这个尸袋2层的尸袋就不可以再解开，那要进送火化。所以依照目前紧速的这样的一个指引下，那地方的食物，为什么他们还是以24就在这个进送火化？那紧速处理的状况底下，大家在食物上就是以24小时为原则来做处理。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一部分，是因为我们各县市的殡葬设施，就火化场、殡仪馆，各方面都量的各有所不同。那每一天的状况，大家知道台湾社会的习俗，也会有喝牌一几婚啊，那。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底下，兼顾公共卫生，兼顾这个工作人员、家属各方面的安全，那我们地方的殡葬业者、殡葬主管机关跟这个业者就依循这样来做处理。我相信这个殡葬机关也好，业者也好，都会这个妥善，而且对于这个往生者，的尊严会去做兼顾。那如果还有做不好、做不够的地方，我们也会请地方的这个殡葬主管机关也好、业者也好，应该是妥善的来做处理。所以还是依据现有的指引，好，一切来运作哈。